Oh, I got lost on the way to you in an orange sky by the ocean blue. Every mile lost, my soul renewed, taken by the sunrise and the golden view. Just like the water. 全新的 EV5 是一款中型纯电 SUV。定位于 EV9 之下，它的车身尺寸为4615/1875/1715mm， 轴距为 2750mm， 主要的竞争对手包括丰田 BZ4X、 福斯的 ID4 等类似级别的电动修理车型。但全新的 EV5 在更为方正的一个外观设计下呢，提供了更宽敞的车内空间。我们先从外观设计的部分来看起。全新的 EV5 采用了最新的设计理念，使其外观与 EV9 同等的前卫。同时，星图式的 LED 头灯设计啊，也增添了其独特的一个辨识度。车身侧面注重降低风阻，采用的平整化的车门把手和空气动力学造型的铝合金轮圈，厚实的车尾和尾灯相互辉映，配备横幅式的 LED 尾灯，保持整体造型的一致性。在内装设计的部分，全新的 EV5 在内装延续了 EV9 的极简设计风格，采用了双 12.3 寸的萤幕配置，注重科技感。前排座椅的设计也类似家居的沙发，而且还配备了64种氛围灯和电热座椅，提供了更为舒适的一个乘坐体验。唯一可惜的是，它没有保留概念车上面的旋转座椅的一个设计，但宽敞而且平整的后排空间啊，仍然提供了出色的一个灵活性。虽然原厂尚未公布动力的一个配置，但根据之前的一个讯息，全新的 EV5 将采用单驱动前轮的一个配置，最大的输出功率为214匹的马力，轴距为 31.6 公斤米。但根据外媒的一个报道，续航里程将接近600公里。后续应该会有更多实际的讯息啊，将在 Kia EV Day 的活动中啊正式的发布。当然后续如果有进一步的讯息啊，各位会在后续的影片中跟各位做一个分享。而 EV5 在日前呢，在中国的成都展啊全球首发，除了在展会的期间啊公开了它前卫的外观和科技的内装设计，也开出了人民币159,800元的预售价格，约新台币70万元，搭载 eGNP 纯电车用平台，如果是配合快充的系统，可于20分钟之内啊完成 80% 的电量补充，预计将会提供单马达后驱和双马达四驱的一个配置，最高的速度为每小时185公里。隔绝的近期这几年， Kia 在不管它的外观跟内装的设计布局啊，在电动 SUV 的布局上面啊，基本上不亚于欧洲的车厂，不知道各位的看法是如何，记得跟哥啊在留言区分享一下你的看法，也可以提供兄弟们在购车时的一个参考的依据。爱车的朋友记得订阅哥的频道。See you next time.